换了一个新轮胎，发现轮胎不漏气，钢圈这边漏气，用这个电焊机把这个漏气的地方补了一下，这个问题也解决了，也不漏气了。当时用电焊机补的时候，也是怕这个电机高温，也是用水冷却了，但是这个补过之后，漏气是解决了，但是电机又出现了问题。大家看，启动的时候它就咯噔一下，然后得重新拧动电门，又咯噔一下。空载情况下也是正常的，没有什么问题。当时用电焊机补的时候，也是怕这个电机高温消磁，也是用水一直在冷却。不过现在出现的这个问题，好像还是电机的问题。我们现在拆开检查一下，看是不是还是这个电机出现高温，焊接的这地方高温，把这个电机里边的这个磁铁给搞坏了。电焊机烧的就是这个地方。我们现在把这个电机给它打开，看这个地方的磁铁有没有坏掉。现在这个电机把它磕开，看一下这个地方的磁铁，拿一个铁东西，拿一个套筒，看它能不能吸住。这个地方的磁铁确实吸力很弱，几乎是没什么磁性的。我们换到其他地方就是没有问题。现在呢，把这几块没有磁性的这个磁铁给它拔出来，看一下这个磁性是确实很弱。这个附近的有3-4块磁铁，磁性都已经减弱了。把它取下来之后，我们看能不能找几块这个磁铁给它更换上去。这个地方一共有4块磁铁，经过高温，这个磁性也有一定的减弱。我们现在找一个电机，看这个里边的电机的磁铁和它的型号是不是一样的。这个电机拆出来之后呢，发现这个电机里边这个磁铁呢，这个长度是有点长，不过厚度和宽度是一样的。我们给它拆掉几块，看装上去能不能用。把这个地方给它抹上点胶，把这4块磁铁给它装进去。这4块磁铁呢，给它敲到位之后呢，发现这4块的磁铁确实比其他磁铁要长了一点。从这个电机里边预留的这个位置，就是装这种长一点的磁铁的，它里边应该是偷工减料了，装这种磁铁应该是没有问题的。我们现在把这个电机给它装好以后，试下看这个电机能不能正常运转。大家说一下，这4块磁铁尺寸和其他磁铁尺寸不一样，会不会对电机有什么影响呢？我觉得应该不会有任何影响。看到里边这个位置，应该就是装这种磁铁的。这个电机已经安装好了，我们现在试一下，空载没有问题。我们现在正常骑行一下。正常骑行也已经恢复正常了，这个电机的问题这样就已经解决了。